大家好，这是一栋在广西黄忠港施工的一栋占地3600平的砖木结构5进4合院，由62位鲁班传承人耗时2年打造而成。这栋建筑用的木材是8星菠萝格，其中占地230个平方的餐厅用的是缅甸花。接下来请大家欣赏传统手艺榫卯结构。